我觉得呢，在晚餐里面呢，它的起承转合，它的中西结合，它的洋为中用，它的中国味道，表现力是最强大的。它完全就可以诠释我对西餐厅所有菜品的这个设计理念。味道、颜色，包括它的呈现方式，通过这3方面来慢慢带动客人的情绪。照惯例来说，大家都知道，在我们这个套餐里面，最后一道主菜那就是最昂贵的，也是我们厨师最想和客人更多交流的这一部分菜。云南是中国主要蘑菇的主产区，有一些小众菌类呢，味道非常的好，虎掌菌就是其中之一。它是很柔软而又不失那种柔韧的这么一种口感的蘑菇。那么我们之前必须要给它一个比较有辨识度的味道，才会体现出虎掌菌自己独特的那个味道来。所以我考虑到用葱烧，我觉得一定要用老恒河的酱油，老味道，从调料那一块就要用传统的调料来演绎它，最后才能成功的一个味道出来。在这道菜里面呢，我会搭配一些碳水，用的是小米，颜色是金黄色的，特别讨人喜欢，每一粒都很弹牙。炸一些牛肝菌油，用这个分子料理的这种手法，再撒一点进去，增加它的菌香。就很欣慰的，我可以用素食，简单的糖、胡椒、酱油、葱油就可以合成这么样一个味道，烧的是非常的鲜。我尝到这道菜的时候，我当时真是心里面就觉得，我的愉悦感，菜给我的愉悦感都是很大的。一个厨师在研发菜品的过程当中所获得的那种乐趣，那真的是无以复加的。我是希望食客通过吃一餐饭能够和我有一个隔空的一个交流，我希望他能够理解我的这个餐饮理念。所以说我觉得美食无论对于食客也好，或者对于厨师也好，都是一件特别美好的事物。